妈妈，自己一个人坐在江边，风这么大，还喝着啤酒。尝尝看，好吃吗？耳朵好吃。你再尝尝鼻子。给你。什么意思啊？给你买个面包，银行卡都给我了。卡里面有5000块。如果我顺利实习结束，还有3000块。这样的话，就有8000块。怎么突然给我这个啊？就是想跟你说，我可以对你好，我可以一辈子对你好，真的。哦，原来是我们小桑稚想照顾哥哥。这个你拿着。干嘛？卡的密码是你的生日，你拿里面的钱去买漂亮的裙子穿。至于这张卡，就拿来给哥哥用喽。哎呦，这钱还真不少啊。所以，老板，有什么吩咐？什么吩咐都可以满足你。嗯？怎么了？我知道我土。你承认你自己土了？我开个玩笑，你还真觉得我土啊？真的土。嗯。拿去了。给我这个也没用，你这张卡我是不会还给你的。我没有让你还。唉，真没想到啊，我这个年纪还有人可以依靠。但是，你也不可以乱花哦。给了我了还不让我乱花？别乱花，要存着。存着给你买驾照。存着买房。我认真研究过了，颐和最市中心的房，100多平的话，首付要50多万。不过你别担心，很快的，50年就够了。好啊，我就等着，等着你买大房子，然后来金屋藏娇。好土。老板，这个你收着。我都说不要了。我都已经说了，我可是要靠你的，有你在，还有什么必要在自己身上留钱啊？我花钱很大手大脚。花的有我赚的快吗？嗯。那我就帮你存着。但是，你要是要用钱的话，你就告诉我，我就拿给你，好吗？好。桑稚。其实你有什么不开心的事儿，可以找我聊聊的。我没有。你能来接我，我就已经很开心了。